睡眠呼吸综合症算是一个比较广泛的一个疾病哈，那原则上其实它影响的层面蛮广的哈。那耳鼻喉科在睡眠的领域里面，主要是站在手术的这一部分为主。那其实我们通常来讲，我们耳鼻喉科的治疗主要都是针对结构去做一些调整。呼吸道，我们从鼻子开始，从鼻腔一直到我们的咽喉，再到我们的下咽部，就是到舌根的地方。这个地方只要任何地方阻塞，都会造成睡眠呼吸综合症。那原则上透过睡眠检查之后，我们知道它的严重程度。那我们会在门诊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会做一个简单的检测，比如说我们用一个内视镜。从我们的鼻腔整个去检查哪边有狭窄，哪边结构有异常，我们有经验医师大概就可以去评估说哪个部分去做一些调整，可以增进病患的一个睡眠呼吸综合症的一个改善的一个状况。